淹没，我再说，它不是从上面来，它是从对不对？河水，我们都淹过水，这个应该不会不清楚，对不对？这个都是一样。我跟你讲，你以为很烂，淹水一寸一寸，万一一眨眼之间它就淹了，你根本来不及。比方说他们去野溪，对不对？我常常不能领会到野溪玩个水也会被冲走，你们这些人是白痴啊，这没反应啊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我没遇过，但是我慢慢就懂，那个淹是非常快，有的时候山洪爆发，有的时候上面水库泄洪，对不对？这个我们感觉一个河，我看很干嘛，都是石头啊，中间一条浅浅的水儿，我们在那戏水，怎么会河水淹到可以把人淹死？这个人不懂得跑啊，这我们感觉都很简单嘛，但是慢慢我就懂，那一定是很快，一定是很快，那山洪爆发，啪，瞬间，你还觉得应该没什么，你还觉得应该无所谓的时候，你还觉得哎不会吧不会吧的时候，那你还来不及的时候，水已经把你冲走了。哎呀，弟兄姊妹，我到底要怎么形容你们才能摸着这个？不简单，不简单，对不对？哎，阿门吗？阿门。好，这就是这里所说啊，这个诗人他就形容大水必漫过我们啊，这个河水必淹没，然后最后他是讲狂傲的水，狂傲的水就是这两种水的总和的形容。懂吗？这个水啊，它是狂傲的，完全不受约束，完全不受限制，对不对？狂傲的水必淹没我们啊！哦，弟兄姊妹，求主怜悯我们啊！叫我们不要骄傲，不要自以为是，不要自以为聪明，不要自以为有本事，弟兄姊妹，什么是一个奉献的人呢？奉献的人就是看见，我一无所事，我一无所有，我一无所能。几乎我的所事所有所能，在人看好像有什么了不起，我在你面前我也要承认，在你面前什么都不算数，那是你的怜悯，是你的怜悯，所以我今天还能活在这里，对不对？若是没有你的怜悯，上次我说过，连彼得这么一个12使徒里面最带头的一个人，对不对？他夸下那样的海口，结果呢，他成了一个跌倒的最羞耻、最羞耻、最无以自容的一个人。哎，弟兄姊妹，你不要觉得别人就比他强，别人连跟都不跟的，对不对？主耶稣才被捉拿，大家都跑得一干二净，对不对？换句话说，所有的人我们在神里面都是一样。阿门。对不对？好，我稍微再说一点啊。然后这个第124篇第6节，第6节我们一起读一下，这节后面越来越有意思。耶和华是当受颂赞的，他没有把我们交给敌人。做他们爪牙下的猎物。好，再读一节。我们好像驯养从捕鸟人的网罗里逃脱，网罗过裂，我们逃脱了。我们得帮助是在于造天地之耶和华的名。好，弟兄姊妹，这边就继续往前讲。耶和华是当受颂赞，他没有把我们交给敌人。什么叫做交给敌人呢？后面就讲了，使我们做他们，就是这些敌人的爪牙下的，这个念爪吗？这念爪牙，爪牙下的猎物啊。弟兄姊妹，哎，我这个觉得诗篇有意思，因为诗篇就是诗篇，它这个都是很诗意，又很简短的发表，但是每一个发表里面都入木三分把所有这些世界的情况、世人的光景描绘的淋漓尽致。你有没有看到那个？比方说像猫抓到老鼠，猫抓老鼠不会马上吃的，猫抓老鼠会先玩。我真亲眼看到，有一天我带我妈妈，我去北部，带她出去走走，就到北部不是有猴洞吗？猴童它也念洞，以前叫洞，因为猴子洞。猴童你们听过？我讲猴洞怎么都没反应？那台湾很小你们都不知道。那我们哪天就相聊一下。它现在变成一个非常有名的观光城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有名？知道吗？这个都不知道，就不叫射星了嘛？这个它成为一个很多猫的地方，就是无心插柳嘛，懂不懂？它并不是开头就这样，是开头有几只野猫，然后还有一个良善的老太太，天天没事就喂这些猫。结果这些猫界的新闻就一传十，十传百，知道吧？所有那些猫都来了，这样越养越多。就猴洞就无心插柳，变成一个猫的山城。到处都是猫，那猫有的猫真漂亮。那天我就带我妈妈去这个活动走一走，进来那里有一只老鼠，你知道吗？老鼠大概
已经奄奄一息了。这个猫啊，猫抓到那个老鼠，猫的动作真快啊，你知道吧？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啊，懂吗？这个照着那个猫的速度，那个老鼠大概早就活被吞噬了。但是那个老鼠没有活被吞噬，不是因为神的人，是因为那个猫啊，这个猫啊舍不得这么快就吃，因为这个老鼠不止它是它的食物，还做它的玩物。对，你知道吗？那猫很有意思，它搞这个老鼠，不把它弄死，但是弄得它没有力气跑，懂吗？它那个猫啊就在那里抓这个，然后再躲啊。哎呦，我看那个老鼠真可怜，你就让它快死了不就好了吗？阿门瓜子，猫舍不得，让猫舍不得。在那个老鼠将断气之前啊，尽它啊这个所能的，尽它最大的这个所能的，再把它玩了，活活的玩死。就是做他们爪牙下的猎物，懂不懂？做他们爪牙下的猎物啊，懂不懂？这个撒旦啊，或者说这个世界的选手，他就像一个兽一样，野兽一样，对不对？他抓住我们，事实上他可以把我们吞吃，以他能力一下就把你吞吃掉。但是呢，我跟你讲，他不吞吃，他捉弄，他玩你，懂不懂？一直弄到你啊，已经啊。一无利用价值，完全啊没有这个任何的可用价值。看不懂我在讲什么？我在讲一个例子，这是感谢我的妈妈，她不是在北一女教书吗？我母亲啊，她在北一女教史，非常棒的一个老师，她非常爱学生，非常尽责，所以也把自己的健康来就整个几乎就毁掉。我以前小时候小学的时候，我就常常印象回家没有安全感。为什么没安全？不是我妈不尽责，其实也没有几次，大概有个这么2、3次而已。但是我是阴影了，我常常会怕回家看不到妈妈，因为有这么几次嘛，回到家妈妈不见了，到哪去了？动手术去。你这么大的手术怎么会突然去？我是最小，这种事家人不会这么早就跟我讲，所以我都是最后知道。那回家，妈妈不见了，到哪去？住院去动手术，啊，所以他这个健康就是大概他动过大概有2、3次这样的状况，那我的阴影就很大。好，我的重点呢，就是说他那个教书教到这样的地步，所以后来呢，主就给他改变，不要再教，不能再继续教，对不对？这个健康这个，那所以他并没有做到退休，他就提早。当然，他因为很爱学生，也爱教书，所以其实他也很挣扎。他在不在乎退休金？我想他不是一个爱情，可能不一定是为了这个，他是很挣扎，他真爱这个工作。简而言之，到最后他怎么考虑，最后下一个狠决心，也是主给他这样带领，他就狠下心辞职。那中间都有故事，这个今天不在这里细讲。他辞职，我跟你讲，他辞职之后，他就重新健康各方面都得到了调养，都比家人都比较多。重点在这里，他辞职的时候，北一女的校长，当时的校长带着学校里面最重要的人，我想教务主任一定在，然后什么主任都在。我印象深刻，带着大礼盒，懂吗？几个大的水果礼盒，我们那种年代那种礼盒都是不得了，很贵的东西啊。亲自到我家来拜托啊，刘老师啊，你一定要回去啊，你一定要教啊。好像讲到一个地方，我妈不回去教北一女就要垮了一样，这是世界末日啊！我母亲其实是一个非常善良的人，非常善良，心也很软。但是感谢主，那一次她真是经历去，她就不做天然的，懂不懂？那都不简单。她怎么，当然那个细节我不在，那时候还小，我就不知道。无论如何那天她真是靠着主人点，她下定决心就没有回去。我想真稀奇。过了2年之后，我母亲啊。就在街上大概买菜还是去买什么东西，就见到他那个校长，北一女的校长，他当时还在做校长。那我母亲这又不是跟他吵架不去上班，我是辞职，所以见到以前的校长，当然很自然很亲切，上去要跟他打招呼嘛。某校长啊，这懂不懂？这么意外的见面，很高兴。那个校长一愣，看我母亲，就你懂吗？好像没反应，觉得很奇怪，怎么会有一个人跟他打？我母亲再跟他打的，我校长你好，他就有点领会，难道校长真的把他忘了？2年而已，这个不可能吧？然后我母亲就有点变得尴尬
尬了，你知道吗？之后我就是那个教育，我再讲下去不是这，对我觉得那校长完完全全真的就，不记得，你不可思议啊！仅仅2年以前，北女是个不小的学校，老师应该也不少，总不会到这个地步吧？2年以前，他带着文武百官嘛，是吧？拿着所有埃及的财宝来拜托，几乎下跪的拜托。2年之后，仅仅2年，怎么会忘得一干二净啊？真的忘了。那校长不是说生气故意不理，我们听到就变得有点尴尬，你知道？早知道不要打这个招呼，对，打搞了一半呢，做好自我介绍，我就是前200是吧？我是那个英文老师，再讲下去就不好意思，我是那个你最爱的老师，我是那年这，到最后反正就是弄得很尴尬，你知道吗？只好这样就觉得不聊了。我说啊，那校长当然也是一个见过世面，就礼貌上啊，假装一看也知道这是应付然后观察呢，跟完全忘。我跟你讲，那一天啊，我母亲回来，她后来跟我们做这个，她那天回来，她里面的感受深刻到极点。她里面敬拜主，她说主啊，她深深对主的敬拜。她说我真是敬拜主，那种我才知道世界是多容易把一个人忘得一干二净。弟兄姊妹，感谢他没有成为一个猎物，在这个野兽的爪牙底下被玩到了。现在你懂这段，他就懂到了这段。你不要在那里老板啊，勾着你的肩膀啊。我不是讲吗？我那次去上班，第一天去，哇，那个老板一看到我，你们都还记得吗？不叫我名字，老板不叫我名字，叫我小刘，还这么勾着这个。我想，我真是我真是也是够白够单纯了。我那个时候很爱主，我那个时候已经非常爱主，而且是天天准备全天了。才给他们勾一下，薪水都还没发，才上第1天班，给他们勾一下，小刘你来了，好，我们一起干，我就准备好心啊、血啊、命啊，全部一辈子卖给他。我们这些人真是呆了，真是呆。现在我要感谢赞美主，这一生我们虽然常常这么的白痴啊，这么呆啊，这么的容易，但是感谢若不是耶和华，你看东方这一句是多宝贵啊！若不是耶和华，我们要么不是早早就被活活的吞吃，就是在那个被老猫啊那个爪子玩到这个命都没有，才被它吞吃。求主怜悯。但愿我们真的看见，我们能借着奉献，在主手中所经历的那个保守，是多可贵的一件事。第二，更要看见这样的保守，不是为着让你活得更久，使你能够在世界里能够闯所谓的一番天下，乃是为着叫你为着一个更高存在的属灵存在的价值而已，就是要使你能够成为神的以色列。我们还是要有点祷告。